大家好，欢迎来到艾门享受健康系列的频道，我是享受健康的艾门。根据研究，40岁以后每10年流失高达 8% 的肌肉量。当人体肌肉流失，不仅会影响体态，连日常活动如爬楼梯、抬东西或甚至是走路都会变得有困难。预防肌少症和肌肉状态不佳的关键在于运动及摄取充足且均衡的营养，以避免身体消耗肌肉作为能量来源。以下介绍减少肌肉量流失的六大饮食原则。一、热量。摄取足够的热量才能满足身体的能量需求，若摄取不足反而会造成肌肉流失。此外，长期蛋白质热量摄取不足会造成脂肪组织与肌肉组织耗损，导致肌肉量、体重的减少。二、蛋白质。蛋白质是肌肉合成的关键，根据体重的不同，一般成人每日建议摄取每公斤体重大约 1.2 到 1.5 克的蛋白质。然而，摄取蛋白质不仅需重量也要重质，优质蛋白质食物所含的必需氨基酸组成比例好，亦为人体消化吸收。此外，所含的量也必须要足够才可以。更进一步，甚至要考虑食物其他成分对身体的影响，如胆固醇含量等。因此，判断食物所含蛋白质营养价值之优劣时，质与量必须同时考虑。三、钙质。成人每日建议摄取 1.5 杯乳品，钙质有助于保护肌肉组织并维持骨骼健康。对于乳糖不耐症者，可尝试少量的优酪乳或可以用市售的营养品作为补充，其他补钙食物包括豆腐、毛豆、黑芝麻和杏仁等。四、维生素 D。 维生素 D 有助于促进钙质吸收，维持肌肉健康，每日建议摄取量因人而异，但一般成人需要大约2000 IU， 71岁及以上的长者则建议每日最多600到800 IU。 最好的维生素 D 补充来源就是晒太阳。此外，饮食方面也可多摄取富含脂肪的鱼如鲑鱼、青鱼和鲨鱼、蛋黄或是受添加维生素 D 的食品。维生素 D 在维持肌肉功能、身体功能表现等方面扮演重要角色。年长者血液中的维生素 D 若偏低，其肌肉质量、强度及生理功能表现通常也较差，且有较高风险发展为肌少症。维生素 D 虽然能从饮食摄取，但想获得足够的量，还是得透过适当日晒。五、不饱和脂肪酸。若脂肪摄取不足，会使体内激素不平衡，进而影响肌肉的生长、骨质密度及脂肪的分布。因此，日常摄取油脂可选择不饱和脂肪酸较高的油类，像是橄榄油、玄米油等。此外，也可适量摄取富含不饱含脂肪酸的食物，如酪梨、坚果或鱼类等食物。六、糖类。糖类是供应身体能量的主要来源，不足时，身体会改利用蛋白质作为能量来源，使蛋白质无法进行修补的功能。摄取过量的糖类会转化为脂肪，导致肥胖；摄取不足则会影响能量供应和代谢。糖类来源包括淀粉类食物、米饭、面食、马铃薯等等，建议摄取量根据个人热量需求而定，以选择多糖类食物而减少精致糖类的摄取。肌少症饮食首先要补充足够的热量及优质蛋白，减少蛋白质耗损，其次就是透过运动增加肌肉及延缓肌肉量的流失。因此，对于肌少症熟龄者来说，适当的运动也是必要的，建议可选择结合主力运动和有氧运动的训练计划，以达到全面的肌肉维持和增强效果。主力运动，主力运动可以增强肌肉力量和维持肌肉量，促进肌肉生长和预防肌肉流失，例如举哑铃、俯卧撑、深蹲与使用弹力带进行运动。有氧运动，对肌肉有帮助的有氧运动可以提升心肺功能，增强肌肉耐力和代谢能力，例如游泳、健走、骑自行车、慢跑、跳绳或有氧舞蹈等。若想改善肌肉流失并预防肌少症，可选择专业医师或营养师推荐的营养品，并搭配日常饮食进行调整，透过饮食和运动维持健康的肌肉状态。不过，最好的保健方式应该是可长久持续而健康的。每个人的身体和需求都不一样，建议咨询我们的营养师或健康专家，以获取个人化的建议和指导。根据你的目标、身体状态和饮食习惯，制定适合你的健康计划。那最后祝大家都能够轻松享受健康，谢谢大家的收看，我是享受健康的艾门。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按订阅频道，别忘了开启小铃铛才会收到最新通知。